哇塞，这也太美了吧！我是真的没想到汇泉广场的光影灯会会是这样的浪漫仙境，光影和花灯完美组合，现代和传统交相辉映，简直太令人拍案叫绝了。这里除了造型栩栩如生的海洋动物和多种主题的花灯，还有大马戏表演。春节假期不用东奔西跑啦，在市区内就有你想要的诗和远方。赶快带上宝贝来迎接新年好运吧。